往前面注意要走。这是全票一张40元，120以上，然后140以下是半票20。哦，台湾黑熊一定管。智力红鹤。这不是雕像，是真的智力红鹤。啊，带两生到玩具摊呀。真知足。好厉害哦！大家脚好细哦。哎，我才看呢。那个脚啊，太像一个那个几吹啊呢？哎，他头发红色哦。哦，我去，你去进，你去进，搞一搞一搞。哎，他走了，他那啥。那坐坐。哇哇，系啊！有没有看到？哎呦，飞来飞去耶！鹦鹉，说鹦鹉。它好像不太敢飞耶。伊顶个蛮好飞的，然后啊，空间再大，很好动。你有拍那一只小的吗？有啊。呀，晨晨。上面有大只。Yeah.
他们两个在亲亲。色相猪。晒太阳啊，都在晒太阳。你在这家躲起来了。会吐口水那一种吗？哎，你这边招尾车的，跳不上来吧？黑手藏臂猿跟白手的藏臂猿，有在上面，在睡觉吧。阿爸讲，咱都唔要食，阿妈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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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妈
字不好念，没有注音不会念。天路。天路哦，这个念天哦。天路。咦，他舌头在卷什么？靠墙壁很多，因为太热。台湾梅花鹿。找不到野猪，小心跌倒哦，晨晨，上上去，我牵弟弟，牵弟弟，牵弟弟，牵着，牵着。台湾黑熊，这边是黑熊站，来走，晨晨来，我们去看黑熊，黑熊。你看他站着，有没有看到？爬上遇到这种，他们不玩了吧？还是你要掉下去？